下槟城极乐社住持，为守护志工及义工们的健康，特地邀请了慈济志工及医疗同仁来举办健康讲座及卫教，希望极乐社的常住法师和义工们可以多了解肾脏保健的重要性，为自己的健康把关。肾脏也是一样会坏，为什么？因为是这个因缘哦，师父也是很慈悲哦，想说有这个机会能够听听看如何保护我们的肾脏，实际当然很支持，而且就很乐意哦为我们做一个免费的检验。基本上我们马来西亚的社会都是饮食方面都没有说照顾得很好，一个不健康的饮食习惯就一直被带到你年纪比较大，都是这样子，都不只是这边的人而已啦，很多我们马来西亚的人都需要注意这方面。慈济医疗同仁于一星期前前来为法师及义工们抽血检验，近日由仁医会医师们来为他们讲解检验报告及需要关注的事项。极乐社信徒感恩贤观师父的安排，大家有个机会可以多了解肾脏器官的保护，身体的健康是来自大家如何去平衡照顾。要做多做运动，我们必须要注重跟推行。现代人忙碌外食，作息不正常，慈济志工也准备素食点心给常住师父和信徒们，简单但不是营养的料理，推广健康饮食的养生之道。像我们说要就地球啊，环保啊，可是我们忽略了自己的身体嘛，所以说从自己的身体开始，做环保开始嘛。在新闻网易君庄慈林马来西亚采访报道。